百达翡丽台湾的观众好像都、嗯、因为大家就他 PP 了哈，就他空间，这次空间他准备多大？这个空间总共是1900个平方英尺。哦 ，OK， 然后他们准，我看到一个资料，哎，就是不晓得是不是真的，就是说他说 PP 每一年在巴塞尔他准备这个表展，他大概投资200万美金不止。对，他会把整年度的最新的系列都在这个地方公布出来，因为全世界的媒体焦距都在这边，都在巴塞尔。OK， 在我进来的时候，你跟我说。它作为一个独立品牌，在现在所有的很多顶级的品牌，对，都已经集团化以后，它是非常难得的。哎，没错，最大的差别就是百达翡丽是家族的品牌。它176年，现在第几代？现在应该是第三代，第四代应该随时会加入了。PP 它现在全球、嗯、还有几个国家有总代理？全球目前全世界只剩下台湾跟墨西哥，啊，其他都直营。全部都是直营的、哦、所以很不容易。我们来看一下这总代理的家族好不好。好，你好。Howard， 你好。嗨 Howard， 你好你好。因为 Howard 是五祥百达翡丽在台湾的第三代，是，所以你们是同一个 generation。 对，第四代，然后总代理五祥是三代，他是第三代，所以 it's like family platform。 对，这是这。你觉得这个是巧合，还是其实也是他选择的一个价值？我觉得百达翡丽最特别的第一个价值就是它是一个独立的家族公司，嗯，它没有任何的股东，因为他认为说只有独立的家族公司才可以不被市场去影响，来做自己坚持的东西。那我觉得这是百达翡丽的核心价值。嗯，那他选择总代理，嗯，他也是一个家族的传承。因为 Howard 他的祖父跟他的父亲一直非常的努力的经营这个品牌，所以百达翡丽表厂。他在取消其他国家的代理权，但是他认为台湾的努力是他可能比其他国家更多，也愿意继续让他们在台湾经营这个品牌。我觉得家族公司，尤其百达翡丽，给我的最大的第一个印象就是他们非常的低调，也非常的朴实。像是我们的老总裁，就是现任总裁的爸爸，他曾经会跟 Swatch 集团、跟 Richmond 集团去开会。那开会的时候，可能其他的 CEO 都是坐礼车啊，有司机带他去，但是我们的老总裁就一个人开车去。那我觉得在这个精神上面，不管是我们五祥跟金生怡都是非常有共鸣的。就是他很低调。是，像 Eric 的爸爸妈妈现在两家店跑，据我了解都是坐公车跟坐捷运的。真的还强。对，是的。透过这边 Howard 跟 Eric 跟我们分享的，大概大家会了解他们这三个家族其实有一贯的。在人生态度上面，也许有一个一贯性。今天我们来看2019的新表，在这个里面也有很多故事可以谈。那带我们去看看。OK， 好。这是2019最新的表款。2019这次你们推多少款？总共有18个新款。好，可它有点2019表王的感觉哈，放在这个地方。对，看起来没什么，非常普通，但是这支定价要超过7000万台币。7000万台币，2到3栋房子就对了。对，台湾有人下单吗？我们已经有为客户下订单了。哦，在多快的时间？表展之前？在表展推出，在他们公布这个消息的3个小时内，他就已经传简讯告诉我们的同事说他这支表。3小时算是很令人很意外的时间吧？其实以他的轰动程度，其实是差不多，大概都是。在这样的一个时间里面竞速就对了。对，那当然金生怡会比较特别一点，因为他们是超过90年的店，他们有非常深厚的一个客户群。好，那我以一个非常门外汉的通俗观点，因为这个我是没有看到一颗钻，是，但他有提到7000万 ，OK， 所以它是的价值在一个什么地方体现？其实最特别的精华就是它的复杂功能。这只表的表径只有47厘米，但它有超过20项功能。那这里面包括了像我们的大字名、小字名、三问，那还有一些我们新的专利，就是我们可以用声音来报日期。已经下单的人，大家都晓得有所谓的等候名单，那他也不一定。在等候名单排得够久或者抢得够早，就一定能够拿到。我们三问表都需要客户需要填一个申请书，那申请书上面呢，要包括了他曾经拥有过的百达翡丽表款以及他的一些背景资讯。那为什么要这样？是因为我们的三问表款非常的复杂，像有些我们在调校它，一定要先把时间调到早上3点。那如果有时候你操作不当的话，如果坏掉了，他觉得对品牌的声誉来讲是很差的。
那这个的目的就是因为他需要知道你对机械手表有一定的认识。你们两个家族的这个品牌，如果以总代理跟经销来说，你们配合了这么久，你觉得他让你觉得最独特的地方在哪？其实与 Howard 他们家族和我们家族与他们家族认识超过三代的，从他爷爷开始。以前小时候我们都称呼他爷爷，美国爷爷。美国爷爷。对对对，因为他给我们最大的信任，就是说他们的服务态度非常好。即使说周六周日休假的时候，我们有需要有急件需要送的话，只要打一通电话，哈维的父亲就会跑过来把这只手表收回去。知音的业务都不可能有这样子的服务，何况说是百达翡丽的总经理。你觉得金盛仪家族给你的感觉？你也接触不同经销商，对，当然，那我觉得金盛仪最特别的地方，也是最难能可贵的，就是他们每一家店老板一定都会在店里面，因为现在很多的新的店面销售的形态，可能是请店经理或者是店长，那老板可能并不是每天都会在店里。其实有的店如果说老板不在，那可能客户需要及时的在价钱方面或者说在争取货的方面，他没有办法。可以做到局势的判断，那因为我们老板都在店里，所以客人有需要怎么超越店长的好的一个范围之内，对的需求，我们可以果断的可以及时做决定。找金盛仪买表，不是说只是一个很冷的店，而是说这几代的家族的人员都在店里。欧洲有非常富丽堂皇的一面哦，可能是反映它历史的辉煌，就像这个歌剧院给我们的震撼一样。我有很多人看你的工作，可能会觉得说，哇哦，金盛仪，你家的品牌就有个金字，然后又做到第四代，觉得说这个家业对你来讲会不会很轻松哦？但事实上，你这个时差人生已经过了好多年了。其实每次因为瑞士的品牌，就重要品牌大部分都在欧洲嘛。那当然，每次除了一年来两次表展之外，日内瓦一月跟三月的巴塞尔，对，那他有其他有偶尔会办一些活动啊，像2006年办在意大利都灵的冬季奥运会。哎，那你们经销商也要来？主要要让我们了解这些品牌，他投资他的广告行销做在哪一方面，有赞助哪一方面的运动。所以等于说要希望你对于这个品牌你本身的粘着力，对，然后你知道它的价值，对，跟它的舞台有多大的意思。没错，你跑的最高频率有多频繁？最高频率一年可能4次吧，4次或到5次，因为其中有一次是百达翡丽175周年，那时候我跟我堂弟去他们的表厂在日内瓦。那在那之前他有一次带我们公司的 VIP到朗格的工厂参观。哦，所以你们家四代做这些顶级钟表品牌，这些都是要累积的。对，没错。之前没有想象到说要来欧洲这么频繁，之前就认为说生意就在台湾嘛，不晓得说还要到瑞士来订表。但是之后嘞，其实后来就渐渐习惯这样子的生活模式啊。有时候一个月里面可能刚好飞了两三趟。所以飞机上的影片都看完了，看到连旧片也在看。我们现在是居高望远，登高临下哦，还是请艾瑞帮我们解释一下这个地方，观众看到的是什么？我们现在在德国东德的德勒士登，我们在 Church of Our Lady 的教堂，在68米的高度上面。感觉像这边好像四面观景，看到德勒士登市区，对，主要的商业区哈、哦。是的，这个旧城。在1945年的2月的时候，这边被联军轰炸的几乎大概80%都已经都毁灭了。那所以现在看到的建筑物都是事后战后才又重建的。哦，所以它可能都是留旧如旧，因为你进来还是觉得它很有历史痕迹。是的，对。好，那我知道你有创造一个金盛仪的 Seiko 的历史，连那个日本啊 Seiko 老板都特别来谢谢他。差不多10年前，Seiko 做一只台北500万的表啊，全世界阮卖头一粒啦。日本头家专程来西罗车，阮2年前，伊西罗有做7个表，1650万，阮嘛是全世界头一个阮卖。三代，
三代累积。因我家里这个家族企业，爸爸就交代我做代志爱实在，哦，对人家爱实实在在。啊，所以我个人啊交代嘛是安尼。今仔日真算伊会当做到这成就，就是顶代的交代，啊，下代有搁接续。继续落去做，但是真拍拼呢。是不是你们所有的大部分的进货都是先买断，然后再销售？你做生意不进则退啊，哦啊，就是大家要真拍拼啊，来随时我们压力很大，就好像说那个雷曼兄弟啊，生意永远会下落啊。其实那时候蛮久，那时候表厂各大表厂也是有做稍微的调价，本来可能是超出定价有20-30%。哦，那当雷曼兄弟之后就跌回到早定价，1/3耶，就相差1/3。对对，没错。嗯，我在这里可不可以请求，鼎毅可以拒绝给我们看一下你那个疤痕好不好？疤痕，这边。对，那个新闻很多，我去Google 找，哇，抢劫吗？哈，对对，那是应该是我们精神以第创业以来第一次就是遇到抢案。那也是我才回台湾半年左右，就两个蒙面的歹徒戴全罩式的安全帽进来。你那时候没有想说叫他就不要做了？那时候我在瑞士回来就直接到林口看他，他在加护病房好像一个多月吧，但是林毅他也很坚强，他要继续做。因为抢案发生的太突然，也没有去想那么多。其实那时候是我跟我二伯在店里，那歹徒进来完全没有警告之下，直接就拿开山刀就砍人。所以这对你们父子来讲，是在这世代里面所发生最大的意外跟不幸。艾瑞，等会我们就要进到这个朗格，究竟这个朗格表对你的代理来说最难的地方在哪里，让你终于争取到这个品牌？其实在10多年前早期，当我发现有这个品牌时，就一直很想争取这个代理权，但是当时是亚洲地区是新加坡商代理的，那因为它的生产量非常少，所以它当时他们也不愿意开发台湾市场。直到后来朗格被立丰集团收购之后，去找他们 IWC 的总裁讲了一两年，每次去表展的时候，就会找 IWC 那一方去帮我们跟朗格说，我们是在台湾的历史很久的一个钟表店，那我们很有兴趣代理这个牌子。在争取代理的时候，你觉得他们最在乎的是什么？可能他们在乎的是这个表店的历史啊。当他知道说你们，因为像我们有代理劳力士啊、百达翡丽、IWC 一些，还有其他的大的品牌，主要是你这个公司对很有信誉啊，他希望说，因为当你卖他们的品牌，你是代表这个牌子啊，所以你要提供很好的服务给消费者。那你觉得最后拿到代理权的，因为这都是你自己跑出来？对啊，对啊，非常喜悦啊，就是几年的努力终于得到这个牌子。Now doing the assembly, and since this is what we call the final assembly, this is everything is cleaned up, everything is already adjusted because she's building a movement which is not entirely decorated. You see it under the glass there. When it's working, there she's doing all the adjustments, and then when it's working, she takes it again apart, and then she cleans everything.And this is the final adjustment. Every part is decorated, finished by hand. Before each one that they are qualified to sit on this working table, how many years training they have to receive? Okay, a watchmaker, they're all qualified watchmakers, so a watchmaker training in general is 3 years. At least. And if they finalized the study, they will be...because that's a general watchmaking course. And then we need to train them for longer specific tasks. And that takes another year or the time is necessary. And because longer is a bit different than
general watchmaking. Due to the German silver plates, which are very delicate, the big plate where she's working on, it's very sensitive to scratches. You have the little gold chatons we need to be polished. So it's not only watchmaking, they also need learn a little bit about the finishing techniques. 2 years ago, the business school of Harvard University, they specifically choose Lanc, the brand, as one of the studying projects for those elite students. Mm-hmm. And their school. I wonder, what are the dimensions that they want those elite students to learn from the brand? You could say a mechanical watch is a very, is an historical thing you don't need today. But we spend a lot of money to develop mechanical watches and to sell that, and still, and then the mixture of a certain modernity in design, and it is not a consumer good. And I think these three elements, quality, tradition, and performance, they are packed in an understated way. I think the motto at Langezone is more, you can compare it like money talks, but wealth whispers. It's more the understated. It's for the people in the know. How about the script on the wall? Would you like to explain to our audience a little bit about the, all the, we see the sketches and all the pictures on the wall? Yes, on the wall you can see the images of the work they have been doing, because the people are very proud of what they do, and we have even very special images from very special executions. We call that the Handwerkskunst, and excellent timepieces. And we have some special engraving themes. Eric, 可以先跟我们观众解释一下 ，This is Lange One, right? Lange One. Lange One. This is the Grand Lange One. 好。哦 ，Eric， 你这边也有一个 Lange One. You have one. That is a fantastic watch. 我好像之前听人家说，在世界上没有两只朗格万是一模一样的，是怎么一回事？是的，因为朗格表。May I take this one? Okay. 这个后面的百伦的雕刻。每一只表都是的纹路都不同，所以即使是一样的系列或者同一个师傅雕刻的，因为他的每天的精神状况不同，力道不同，所以刻出来的纹路也不一样。These balance coxes, we call them, they have a hand engraved. They have a flourish pattern, but it's up to each individual engraver to choose his own compared with handwriting. No one writes the same. No one.Has the same handwriting, and that's exactly what's happening here. 但他们并没有雕刻师的名字在上面，但他们还是可以 trace 到是哪一位刻的。是的。This is he recognizes the handwriting, the engraving of one of his colleagues, or maybe his own. I don't know. Who did it, Pete? It was also the Simona. It was the colleague Simona. Simona, unfortunately, she is not there today. Everybody needs a holiday, so once in a while. So. We understand. 好像一刀刻哈，就他的都没有停下来，就是连续动作。对啊，对。那每个师傅的刻的纹路都不一样。所以那个纹路其实也不一定是我们讲的花样哦，而是非常细微的地方，是不是？对对。还是说它基本上会有不同的线条的那个走向，就是一看就是哇，这个花纹。完全不一样，是这样吗？其实每位师傅工厂要求他们刻就是固定的纹路。Oh, OK。每位师傅有自己的纹路，每天都要做同样的步骤。那手法可能不一样。因为每天的力道不同啊，精神好或坏，也造成他刻的深啊深浅。看他在刻那个好像很简单哦，其实我们自己尝试的时候在刻啊都非常浅哦，好像在上面轻轻刮一道。所以他是举重若轻。对不对？其他的力道跟他刻下去的那个判断，是要很深厚的功力。只要有百伦，就等于手表的心脏。那他把最重要的部位的那个底板做上雕刻。是，所以他的专有名词是手工雕刻的百伦甲板，就对了。了解。所以这就是朗格表跟其他瑞士钟表最大的差别。Let's take a look in this box, because in this box we have cards, and Simona did your watch.Let's check out, because we have a little card. So this is like a birth certificate of the watch. Exactly. You see her name? Yes. It's the balance cock. So it's a kind of a certificate we do for the people. Visit so the is there a year and date? So no. No, it's not a certificate of the watch. OK.
Okay. It's not exactly the balance cook in your watch, of course. It would be impossible for us to do. Right, but it's just a little present for you to remember, and you remember Simone as being the engraver. The engraver of your watch. 那你客户对陀飞轮最在乎的是哪些地方？其实朗格的陀飞轮是全世界的钟表制造商里面唯一可以听秒的，因为陀飞轮号称准确度最高嘛。那如果不能听秒，那就失去它的意义了。它是首创有办法，这龙头拉出来的那颗陀飞轮整个会停住，所以你有办法去矫正、去对时间，看它的准确度。那它的工艺里面，它是做到哪一个最难的地方，才能够让它达到是所有的这个机械表面陀飞轮唯一可以听秒的嘞？其实陀飞轮本身它是可以抗地心引力嘛，它每分钟会公转，除了自转以外，百轮它会公转一圈。那其他品牌就即使你龙头拉出来再调整时间，它陀飞轮还继续会跑，只有朗格有办法克服这一点。这个陀飞轮它还有datograph 的即时码表功能，然后再加上万年历功能，所以这个是三种功能的复杂表。So Anthony, how many parts are inside this watch? More than 300 pieces. Oh yes. 哇，这个超复杂的。五分钟跳一次哦 ，Eric。是的。看到这个。这个剧院的钟让我想到那个手表的视窗。对，就是其实朗格手表的大日起窗的灵感就是来自于歌剧院上方的这个五分钟的时钟。它为什么会有五分钟跳一次？你知道它的渊源吗？是的，就是歌剧院当他们半场休息的时间，观众需要去上厕所啊，或者是买一些吃的或喝的，那这个时钟就可以让早期的观众知道说何时要再回来继续看下半场的歌剧。好，所以这个战后重建的歌剧院就保留了这个五分钟一跳的传统。对，这是朗格跟德勒斯顿的渊源，就是在这个歌剧院上方的五分钟闭钟。艾瑞，我们看完这个朗格的厂哦，在厂里面看到各种各样的一个工艺，但是可能很多观众没有注意到，就是关于这个大日起窗啊，它其实对于朗格的特色，还有它跟这个全世界顶级表的市场里面的竞争，都有非常有趣的联动效应。为什么？因为在朗格推出大日起窗之前，所有的手表的日期都在一个大的日期盘上面，在最外围所以说日期到了两位数的时候，日期的字体会蛮小的。直到朗格在1994年推出朗格一号的时候，才把日期以个位数跟十位数有分开，变成两个日期盘。当你分成两个的时候，两个字体就可以放大很多。好，所以在这个情形下，也不需要像劳力士有加一个放大镜。戴个手套。这支Zephyr， 它把大日期窗的这个概念，但是用时间的一边是十小时，一边是分，然后来做出一个区别。它是全世界首支表，把时间用数字的方式来跳动，就用类似日期盘的方式让它跳动。因为一般的传统的手表是日期盘是24小时才会跳一次，那在 Zephyr 这个表是每分钟跳一次，所以它24小时里面有总共跳了1440次。张经理，谢谢你邀请我们来。对，谢谢。你跟他们应该是熟客喽，是熟。你们跟金盛仪和宝格丽，有生意的往来多少年了？大概有20年了。他们的这个下单能力怎么样？非常好。金盛仪是我们最重要的客户。哇、wow, ，That's the point。好，那这个非常华丽。我服你能力咧，佢突如其来嘅，可以咁讲得。